2017年12月15号，北京2022年冬奥会会徽和冬残奥会会徽正式亮相。会徽设计征集工作共收到设计方案4506件，最终冬梦和飞跃脱颖而出。冬奥会会徽冬梦运用中国书法的艺术形态，将厚重的东方文化底蕴与国际化的现代风格融为一体，呈现出新时代的中国新形象、新梦想。中国办冬奥会，你要一定要体现举办国的这个文化，因为你要通过这个冬奥会的平台来展现中国。那中国的文化怎么展现？那中国这个国家形象怎么展现？那其实从文字这个角度讲，还是很适合的。2019年9月17号，北京冬奥会吉祥物冰墩墩和冬残奥会吉祥物雪融融揭开面纱。北京冬奥会和冬残奥会吉祥物全球征集历时84天，共收到设计方案5816件，最终冰墩墩和雪融融脱颖而出。两个吉祥物连接未来和传统，融合体育与文化，体现继承与创新，是中国文化与奥林匹克精神的又一次完美结合。这个标准型的时候，它是手上也没什么，脚上也没什么，但是通过它的能量环，可能一发光，它转一圈，这个发光，然后这个冒出一点滋铃这种声音的时候，它瞬间，它可能手上、脚上的冰刀也出现了，滑板也出现了，就是包括它突然这个叫什么能量环变成一个护目镜的。2021年2月4号，在北京冬奥会倒计时一周年之际，北京2022年冬奥会冬残奥会火炬外观设计正式对外发布。北京将成为奥运历史上首座双奥之城。北京2022年冬奥会和冬残奥会火炬整体外观与北京2008年奥运会开幕式主火炬塔形态相呼应。火炬以祥云纹样打底，自下而上从祥云纹样逐渐过渡到剪纸风格的雪花图案，旋转上升如丝带飘舞。我觉得还是一个传承跟延续嘛，因为北京其实举办了夏奥，然后这次又是冬奥，它其实是一个双奥之城嘛。那这个双奥之城呢，我们希望这一次的火炬跟原来的一些像主火炬塔是有呼应的，但它是有发展的。所以那个主火炬的它本身那个像一个旋转的一个感觉，我们是抓了一下。2021年10月20号，北京2022年冬奥会火种抵达北京，当天在奥林匹克塔举行了火种欢迎仪式。仪式现场，作为北京冬奥会火炬接力景观，火炬接力标志、火种灯、仪式火种台等首次亮相。根据安排，北京冬奥会火种首先结合奥林匹克火炬接力主题展览在奥林匹克塔进行展示。北京冬奥会开幕前夕将会开展传统火炬传递活动。我们将于2022年2月2日至4日开展传统火炬传递活动，在北京、延庆、张家口三个赛区进行接力，共有火炬手约1200名。传递路线立足于冰雪文化、历史文化、长城文化，呈现沿途的自然风光、人文特色和城市风貌。